answers to resolution working paper. Basically, it's like simulating conferences of the United Nations. 我们得到的话题是世界范围的大问题，我们要集中在这里辩论、探讨有关议题，并得出多种解决方案。瓦斯克兹是来自危地马拉城的六七个学生当中的一位，作为文莱代表参加会议。他说，在这项活动之前，他对这个国家的了解微乎其微。这里有来自18个国家、27个州的3000多名高中生，很多参与国际代表团的学生都已融入在40个不同的委员会中。他们除了了解有关国际关系和外交的广泛知识外，大多数参与者还注意到，他们正在提高自己的社交能力。我是个非常厌恶社交的人，但参加了这次行程之后，我开始感觉我不要做那样的人了。我同别人打成一片，感觉真棒，因为这里很多人都十分友好，你可以和任何人交谈，只要问你是来自联合国模拟会议的吗，然后自然双方就可以交往了。我在这儿感觉真是太好了，真的很欣慰，真的被老师叫来这里，不仅代表着我的学校，也代表了危地马拉。不论是来自外国的新朋友，还是一起前来华盛顿的同学，多数参与者都说，他们建立了值得永远记忆的友好关系。美国之音萨莱，华盛顿发来的报道。